稣的疼，是无比的疼，伊用温柔的声，叫我不免惊。耶稣的疼，是永远的疼，伊用稳定主爱做衫甲我满。耶稣的心是慈悲的心，伊用听甲希望安慰我心肝。耶稣的名是救赎的名，伊用世界宝血替我生命。主耶稣，你是我的拯救，当我看无头前的路途。主耶稣，你是我的生命，你有赦免我所犯的罪过。主耶稣，你是我的所有，当我失去全部的疼。主耶稣，你是我的一切，求你吃出我一生的隐藏。留下在大卫平安。主耶稣是咱一生的引带，无论咱拄到什么款的状况，咱即摆的境遇是安怎，主耶稣的确带咱行头前的路站。真欢喜，今仔咱搁三甲组织伫主的圣殿，咱用祈祷来亲近主，咱用祈祷来献上咱的敬拜。这是邀请兄弟姊妹，咱安静咱的心，将咱一切挂虑、一切忧愁、烦恼、一切重担，交托伫主的面前。咱三角来向主来祈求，向主来祈祷，恳求主垂听咱的祈祷的声，互咱的性命的确得到主的帮助。咱三角来祈祷。亲爱的姊妹兄弟，你是阮的快乐，也是阮的顶牌。阮的生活靠你，就得到帮助。主啊，今仔日阮来到你的圣洁的圣殿中，阮无靠阮家己，因为你恩典就阮三角组织。阮的心充满欢喜快乐，因为你的保守甲看顾，拢毋捌离开阮。无论生命中拄到什么款的挑战，你总是稳当来引带阮头前的路站，互阮的心中有平安，有盼望。这是阮全心全意要将一切颂赞献予你，愿阮所唱的诗歌、所献上的敬拜，单单归荣耀予你，因为你是配得阮一切恶乐的主。主啊，愿你感纳阮的敬拜，愿圣神即时自由运行伫阮的中间。赏赐每一位兄弟姊妹有一颗渴慕的心来亲近你，教你三个人。愿阮今仔日的敬拜中来教你三度，伫诗歌的中间，我来得到力量；伫祈祷的中间来领受新的愿望。愿咱的恳求祈祷奉靠主耶稣的名。只是咱为着咱的罪，献上咱的祈祷，摆在主的面前，恳求主来洗清咱所有的罪。咱嘛为着咱台湾这个岛屿献上咱的祈祷，嘛为着咱台湾这个岛屿所犯的罪献上祈祷，恳求主持续来带领咱这个土地、咱的国家来行向主所愿望、主所希望咱行出的新的路。咱三角出声来。还有主啊，们献上阮的祈祷伫你的面前，主啊，嘛要为着阮这个国家、这个岛屿为着阮的祈祷。主啊，常常来犯罪，啊，毋过阮拢毋知。主啊，恳求你所赦免阮所有的罪过。主啊，阮的
领阮这个国家行你所希望的方向，主感谢。慈悲的天父上帝，你的话语应允阮讲，阮若承认阮的罪，你是信实的，你是公义的，一定会赦免阮的罪，洗净阮一切罪。主啊，今仔日阮谦卑来到你的面前，承认阮伫思想、言语、行为中间，常常来侮辱你。主啊，恳求你来怜悯赦免阮一切过犯。主啊，我嘛要为着阮这个徛起的土地，向你来认罪。这个土地因为人心内的骄傲、自私、拜偶像，无实行公义，来侮辱着你的名。阮承认，阮常常离开你的真理、你的教导，行伫家己的道路。主啊，也恳求你来赦免，搁来医治阮这个台湾这个岛屿、这个土地，互你的公义甲慈爱临到阮所徛起的这个所在。主啊，求你用耶稣基督的宝血洗净阮，洗净这块土地，互阮搁成做你圣洁的子民，遵探你的旨意。愿阮的性命、阮的家庭、阮的教会，拢会当回转来向你，互你的荣光、你的福音遍传伫这块土地顶面。阮的恳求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名。其实咱嘛为着咱的国家、社会、世界的局势，为着福音广传伫台湾正教会来祈祷，恳求主来引带咱未来的路站，咱三甲出声来祈祷。现在天父上帝，你是掌管万民的主，万民拢伫你的手中。主啊，现今的世界的局势动荡不安，台湾嘛正常遭受到正多灾害。主啊，当阮众人的心失去方向的时，我们为着这个世代来向你仰望恳求，求你怜悯列国，互动乱的所在得到和平，互受苦的人得到安慰。亲爱的天父，阮搁将阮所爱的台湾交托伫你的手，恳求你保守阮的国家，将公义、清廉、智慧赏赐予执政者，互这块土地行伫公义甲真理中间。主啊，我们要为着台湾众教会来祈祷，愿你的圣神大大来灌压，互因你的百姓，免互教会来领导、来退后，反倒转。赐落互阮一粒火热听主的心，彼此相听，合一祈祷，愿教会成做世界的光甲盐，勇敢来传扬平安的福音，见证基督救赎的恩典，互侪人搁来认捌你、归向你。愿你的国领导，你的旨意得成伫这个世界。愿来恳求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名。这是咱嘛为着咱家己教会中的兄弟姊妹来祈祷。恳求主来看顾保守咱的心，无受到攻击，有平安喜乐、信心甲愿望。甲咱厝的人有和睦的关系，所有家庭的成员的心灵来祈祷，为着咱的工作、咱的职场、咱的学校，甲同事也是同学中有好的人际关系来祈祷。像是咱嘛为着咱的经济稳定，咱的财务献上祈祷伫主的面前。咱嘛为着教会中身体有病痛、心灵软弱的兄弟姊妹，咱来祈祷。像是咱嘛为着家庭有丧失的亲人的，咱嘛献上咱的祈祷伫主的面前，咱三家来祈祷。哈利路亚！现在天父上帝，今日我们要将阮家己，要将阮教会兄弟姊妹全然交托仰望伫你的手中。主啊，你是阮的牧者，你知阮心内的软弱甲阮的需要，恳求你保守阮的心，免受到对敌的攻击，互阮伫你的内面有平安、有喜乐、有信心甲愿望。主啊，求你帮助阮甲阮厝里的人的关系会当和谐，彼此相听，互每一位家庭的成员的心灵拢会当得到你的医治甲安慰。主啊，嘛为着阮的厝里的人来祈祷，无论因伫工课、职场中，还是伫学校的生活，愿你将你赏赐属天来的智慧甲恩典，伫因的心上，互因伫同事、同学中有美好的关系，会当活出基督的见证。
主啊，我嘛要为着兄弟姊妹的经济需要，全然交托伫你的双手。主啊，你供应阮一切所需要的。主啊，你来解决阮财务的困境，互阮经历你是丰盛的上帝。主啊，搁恳求你看顾阮的身心灵拢会当健康，互阮的病会当得到医治。主啊，恳求你也保守阮甲阮厝里的人，拢有勇壮的身体，互阮会当用性命来荣耀你的名。主比怜悯的天父，你总是看顾保守阮，阮来到你的面前，向你来承认，阮需要你的医治，甲你的恩典。阮不断来你不断来提醒阮。你拢用你无永远无改变的疼来疼阮，你是一切医治的源头，你是阮患难中的避难所，这是阮要为着教会中身体病痛、心灵忧伤的兄弟姊妹献上祈求，求你怜悯看顾，你医治的圣手就临到因的身上，医治病痛中的人，互因早日得到健康。这是阮嘛为着家庭失丧亲人的来祈祷，求主你安慰的灵亲自赐落伫的中间，各将五望临到伫每一位需要的人。主啊，你亲自拭去因的目屎，正做因的瓦靠。主恳求你安慰的圣手，甲因三角地带，带因行过这段困难艰难的时刻。主完全的将因全然交托仰慕你的圣手，完的恳求感恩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名。这是咱嘛为着教会逐项事工献上咱的祈祷，咱为着牧者团队、中职同工、服侍团队、团契的首长所有的全职同工献上咱的祈祷，求主赏赐属灵的恩赐、服侍的智慧、甲能力伫咧身上。咱嘛为着教会属灵的气氛，咱较每一位人较无信心，互咱有祈祷的大能来欢喜来听叹上帝的话语，来祈祷。咱嘛为着咱大使命的事工，伫咱这个福音的季节，咱嘛献上咱的祈祷，特别为着幸福小组来祈祷。咱嘛为着咱教会设教50许年，逐项的事工来祈祷，咱三角来祈祷。请天父上帝，我将教会所有的事工、所有的同工交托伫你的圣手。主啊，你呼召阮伫你的殿中，阮共同来服侍。恳求你将属灵的恩赐、服侍的智慧甲能力，赏赐伫阮牧者团队、中职同工、服侍团队、逐个团契、逐个首长干部中间，甲全职同工中间，互伊伫一切所做事的顶面，拢有你所赏赐的力量甲恩赐。主啊，阮搁为着教会属灵气氛来祈祷，愿圣神挂压伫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中间，互阮搁较无你的同在，欢喜来祈祷，较无你的话语，用热情的敬拜来荣耀你。愿阮教会成做一个圣神同在、火热敬拜的教会。主啊，阮搁为着阮大使命来祈祷，恳求你使用阮富强教会来成做勇敢传扬福音，引带人来归主，搁互较侪灵魂来得救，建立你的国度的教会。主啊，要搁为着50许年设教50许年这个时刻，献上阮的祈祷，阮将一切筹备、一切安排，全然交托你的圣手，求你赏赐阮有合一的心，亲自带领阮所有的一切所规划一切的事工，来遵探你的旨意，遵探你的恩典，来见证你的荣耀。主啊，我们将一切献上阮的祈祷伫你的面前，安尼感恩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名。这是咱为着咱今仔日2场的礼拜，咱来祈祷，求主兴旺咱，赐了更较侪较无的信灵伫咱的中间。咱嘛互逐项的服侍，咱嘛为着今仔日逐项的服侍，献上咱的祈祷，将咱所有的服侍敬拜，单单归荣耀互主。咱嘛为着今仔日下牧师要所传讲的信息，甲2场礼拜所有的礼拜定数来献上咱的祈祷，咱三角出声来祈祷。
亲爱的天父上帝，感谢你带领阮来进入主日的礼拜。主啊，阮较无你的同在，恳求你今仔日伫阮的中间来兴旺阮，使了更较侪较无的灵、敬拜的灵、娱乐的灵伫阮的中间，可用心灵诚实来敬拜你。我们将今仔日的一切甲敬拜服侍甲交托你的伫你的手中，愿阮所唱的诗歌、祈祷、奉献甲信息的分享，单拢归荣耀互你，无为着家己，阮是着要为你的名来得到高举。主啊，我们特别从今仔日夏牧师要通传讲的信息，求你教我夏牧师的嘴，互伊所通传讲的信息，拢满有对你遐来的能力，诚做众兄弟姊妹的造就甲安慰，佮使了阮所有的服侍同工，会当伫服侍中来亲身甲你相拄，愈服侍愈甘甜，愈服侍愈得到快乐，从今仔日所有的敬拜全然交托你的圣手。恳求你来引带，完来恳求感恩祈祷，奉靠主耶稣的名。耶稣的名是无比的名。耶稣的听是无比的听，伊用温柔的声叫我不免惊。耶稣的听是永远的听，伊用稳定慈爱做扫把我满。耶稣的心是慈悲的心，伊用听甲希望安慰我心肝。耶稣的名是救赎的。世界保护替我生命，耶稣的声是无比的。就是邀请遐姊妹，咱来方便咱对座位中来起立，来三角来敬拜上帝。耶稣的听是永远的听，伊用稳定慈爱做三把我满。耶稣的心是慈悲的心，伊用听甲希望安慰我心肝。耶稣的名是救赎的名，伊用世界保护替我换生命。主耶稣，你是我的。所犯的罪过，主耶稣，你是我的所有，让我失去全部的听。主耶稣，你是我的一切，求你加水我一生的引带。耶稣，你是我的拯救，让我看无头前的路途。主耶稣，你是我的生命，你有赦免我所犯的罪过。主耶稣，你是。耶稣，你是我的
主耶稣，阮一步一步要行对上帝国的路，主啊，开起来引带阮头前的路站。一步搁一步，咱着上帝国的路，为着福音宣扬的恩光。一步搁一步，咱着上帝国的路，无论遇着多大的风雨，一步搁一步，做伙行头前的路，为着较远上坡的恩光。一步搁一步，做伙行头前的路，无论遇着多大的风雨，也起苦难世界，勇敢向前行，因为主耶稣定甲甲咱相同行。荣耀的声已经被放好力量，只要咱自信向上帝国来行。也起苦难世界，勇敢向前行，带着信心向万主咱就免行。荣耀的前路，有伊为咱的开路，只一步搁一步对主的脚步，一步搁一步，咱行上帝国的路，为着福音宣扬的恩光。一步搁一步，咱行上帝国的路，无论遇着多大的风雨，也起苦难世界，勇敢向前行，因为主耶稣定甲甲咱相同行。荣耀的声已经被放好力量，只要咱自信上帝国来行。一步搁一步，做伙行头前的路，为着家庭向路的恩光。一步搁一步，做伙行头前的路，无论遇着多大的风雨，也起苦难世界，勇敢向前行，带着信心往主咱就免行。荣耀的前路，有伊为咱的开路，只要一步搁一步对主的脚步，也起苦难世界，勇敢向前行，带着信心往主咱就免行。荣耀的前路，有伊为咱的开路，只要一步搁一步对主的脚步，只要一步搁一步对主的脚步，只要一步搁一步对主的脚步。主，我们大声欢喜唱歌来称颂你，因为是看伫阮称颂的主，你是看伫阮称颂的主。主，我们来你的宝座前，阿乐尊崇你。大声欢喜唱歌，称颂我的路，大声宣扬我的哈利路亚，来到主的座前，尊崇我的灵，咱就欢喜快乐，来到主的面前。大声欢喜唱歌。称颂我的路，大声宣扬我的哈利路亚，来到主的座前，尊崇我的灵，咱就欢喜快乐，来到主的面前。你是创造主，你是热情。
风声的雨，你是我的路者引带我，耶稣我不我落你。大声喊你手我，轻松我的路，大声宣扬我，哈利路亚，来到主我这心，顺从我乐意，咱就欢喜快乐，来到主的面前。你是创造主，你是咱亲友，你接受我，你是主上大的祝福，你是风声的雨，你是我的路者引带我，耶稣我不落我落你。你是创造主，你是创造主，你是咱亲友，你接受我，你是主上大的祝福，你是风声的雨，你是我的路者引带我，耶稣我不落我落你，耶稣我不落我落你，耶稣我不落我落你。将一切上在荣耀归伫天顶的地，这是咱来唱成圣诗。